在弧顶的交叉，杨振这次给反切 ，nice cut。杨振传给白金，白金漂亮的切入，两分拿下。一打三分就有，他们不打。来自街头的连线。等一下，那个丁超不行的话，你要上去。你上去，然后呢，就是你要把速度带起来。行。六比九。Motion。飞虎这边在场上打一号位，指挥自己的队友，利用张振宇掩护给到米兰，米兰有投中的三分，这次突进来再给张振宇机会，三分没有把握住。丁超漂亮点出来，进攻的第二次机会。老板，丁超在场上最小个子，但是这次判断的篮板落点非常不错。米兰再获机会，看看格兰在左侧投偏了，又是米兰，但是张志远盖帽盖到。圆梦队在场上还是非常专注，白金这次突破造成犯规，前场球。防守，第一分。当没有了时间的限制，比赛就变得异常的激烈。白金，看看，突进来，找张志远，张志远有点犹豫，白金在右侧，进攻篮板，孙海清再找杨振，篮下。防守犯规，哎，别传了，打他呀！小哥还不打他？坏人，丁超，坏人，曹芳登场，流血，哎，流血了，我没流血，他身上没有，我身上没有，有血，手指，怎么没血呀？我去，全是血，你打外线。哎，下来吧，换人。白晶是一名能投篮、能突破的选手，那作为我来说，我肯定不希望他在场上。所以其实我当时看他流血的时候，他还在场上打球的时候，其实我并不是关心他受伤下去处理，对，我就是想让他下去歇会儿，不想让他在场上。对方团队犯规累计犯满，所以被侵犯的一方执行罚球。第一罚命中，7-9。篮板，两罚全中。宋海清为圆梦队得到两分，8-9。两队在单节次上只有一分差距。菲利普的跟进，菲利普的 transition 队。四个三分球，8-12，1-1。下顺子，来到杨振这一侧，左边货，菲利普昂的，看看杨振在肘部中距离没有命中，倒地平抢，这下拿回来，球进算，还有加罚一次。江晨宇这次虽然先拿到，但倒地了，他没有把球给拿好。现在孙海清在两场已经拿到了8分，来吧，加罚命中，孙海清为圆梦队连续的上分，11-12，圆梦队距离获胜还差9分，而欧克莫方队只差8分，还是交给自己球队的控卫菲利普。格兰背身在弧顶拿球，看看米兰拿球直接投，决定不准。米兰三分命中，欧克莫方队下起了三分雨。他们今天三分怎么了？他们今天三分？我觉得他们仨就是完美的把一个5-5的比赛变成了3-3，就是然后配两个投手，对，其实还挺让人头疼。现在11-15 ，OK 魔方队，现在15分的分数就只差5分，拿到这里 CJ 回一个。CJ is the ball， 哇！哇，这么多犯规！防守！14-15，两边进入关键，stretch 白热化阶段。Pedro， 看看减速，给张振宇拦下，反篮来上，一下被影响掉。被盖掉，看看 CJ 上了，控制住，他们有机会，圆梦队现在有机会去反超比分。
背身这一下，哇，在绕掩护 CJ 继续想投，背，哎，这一脚大脚开出界外，暂停，外轮战队这边圆梦队请求暂停。咋这么防米兰？现在米兰他是在那个外面拿球，拿完球以后你上贴近点，他现在篮挺准，接近点，然后你在底下补他，他突破进来给你啊，你俩都内换内，换人，你找那个什么什么什么赢花雨那个小子去。行，没问题。这防守是这样，进攻时候我们打一个战术，还打三，我们啊还白金，咱们上去别喊，上去谁也别喊，不让他们不知道打什么。这个 CJ 在这 ，CJ 传这球 ，CJ 传白金。然后刘璇，你先拿，你拿球，手对手给 CJ 过来以后接手对手，然后白鲸你拉上，刚才还是有点低，哎，把你 space up， 你再高，反跑，没有反跑，没不传，别失误，回来给白鲸，然后咱把空间拉开挡开，一个人打，把所有的空间拉，让他没法协防，明白吗？哎，如果是 CJ 打挡拆，我们的防守啊，上去加的。那么我们的防守在这里，哎，要协防过来，进攻和 two， Goran here， offense we do two， Goran， 然后四号、三号、一号，传过来的时候，哎，过来掩护， let's do the passing， 在脚上，你们一定要拉开的空间，拉开空间，哎，我们做好这个掩护， good screen， good screen， good screen， good， 这里。这个机会看一下啊 ，wait wait， don't hurry for picking roll， 这里没有了，这就走，这里上来啊，然后再打开，啊，好不好啊？哎，待会儿我再说一遍，米兰、戈兰、菲利普，他仨能投篮，他仨能投三分，接近一点，好，注意补防，小三，一二加油，十五，暂停时间到，两队请回到场上继续比赛。14-15，如果圆梦队能拿下这一场，可以率先进入决赛。但是 ，OK 魔方会不会让他们得逞呢？圆梦队距离获胜还差6分，而 OK 魔方队还差5分。继续看比赛，手递手，李洪权14号手递手交给 CJ， 两场打的表现都不错，这个传球有点短了。我都说别失误，没有就别传了。15，好防。OK 魔方队现在进攻机会，他们的目标是拿到20分，他们现在加九分，得分是15分，还是和上一个回合一样的进攻战术。这下格兰拿球之后再绕米兰，来回两次的掩护，三分助手，哦哈哈，格兰让三分如雨般落下。干什么呢？坏人呢？换！现在14-18 ，OK 魔方队还差2分，赛点去拿到比赛。CJ推着裁判往里走，放。Play，No foul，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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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oul，Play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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我跟你说了吗？挡拆坏人，你往后说什么？为什么要往后说呀，大哥？我刚说米兰、荷兰、菲利普不给三分，你光一个走下线，光一个三分，你得分了吗？打什么球啊？所有都是错的。CJ 站上罚球线 ，two shots。CJ 第一罚命中，现在15-18。两发全中，16-18。OK， 魔方现在18分的得分，他们只需要2分就能收掉这场比赛。这一下先犯规 ，foul。滚地，滚地。这场球对于这支圆梦队来说，他们要防住对方的每一次运动战的得分，才不会被一击毙命。哦，防住了，白金，关键防守表现，继续追赶。36-18，曹芳把球给抢回来。哇，没人了！这球吹的是违体的犯规，所以曹芳2罚。曹芳太可爱了，曹芳。
回体了吗？你就得再抢回来。不是，我去街头球抓球的。没有人，没有人了。我去抓球的裁判，我去抓球的。要没球了。哎。不是，没人了。他没控制球权，我们俩都在争球。这是新规则的 C 四，他有可能控制球。OK， 没关系。篮子发球。